秋冬交际之时，不仅天气过于寒冷，气候也变得越来越干燥，空气中的湿度明显降低。这种情况下，对病原体来说无疑是创造了良好的活跃环境，而对呼吸道疾病来说，最为常见的病症之一就是咳嗽。这里大家需要注意一点，咳嗽并不是一种疾病，而是呼吸道自我保护的反射行为，看似仅仅只有几秒钟的事儿，但呼吸道却经过了吸气、关闭声门、肌肉用力收缩等过程。随着肋间肌和膈肌用力收缩，就会给肺部施加过强的压力，紧接着后膈用力收缩，声门因此猛然开放，肺部积存的气体迅速冲出呼吸道，将粘附在呼吸道黏膜上的分泌物、异物喷出，咳嗽因此而出现。通过咳嗽能够缓解呼吸道瘙痒症状，并将异物清除干净。所以当咳嗽出现之后，医生一般不会建议患者立即服用止咳药物，因为这不仅会掩盖疾病症状，同时也不利于患者将呼吸道异物清除，反而对疾病恢复不利。而很多因呼吸道疾病导致咳嗽的患者都发现，白天活动时咳嗽症状明明比较轻微，但是只要到了晚上上床睡觉以后，症状就会加重，甚至会影响整夜的睡眠。这究竟是为什么呢？虽说咳嗽主要依靠了肌肉的发力，但是它也是受到了神经支配，是刺激神经末梢感受气候的结果。神经系统会接收信号，然后再作用于肌肉、声门等部位，导致咳嗽、咳痰的症状出现。这一系列的复杂动作就是依靠了迷走神经，但是迷走神经兴奋度在白天并不高，且人在活动、思考时也会分走大部分的注意力，所以白天咳嗽症状不够明显。但是当患者进入睡眠休息的状态后，迷走神经兴奋程度就会增高，刺激支气管平滑肌过分收缩，支气管管腔因此逐渐变小，呼吸道敏感度迅速增加，且由于夜间睡眠后患者不能及时的补充水分，空气过于干燥，这都会刺激呼吸道，导致黏膜过于干燥，患者夜间咳嗽也因此变得剧烈和频繁。对于疾病引起的夜间咳嗽来说，可通过以下2个方式进行缓解。一、保持湿度。由于呼吸道疾病容易伴随流鼻涕、鼻塞等症状出现，所以患者夜间平躺时往往习惯于用嘴呼吸，干燥的空气没有经过鼻腔湿润，就直接冲入呼吸道之内，导致呼吸道黏膜越来越干燥，咳嗽因此出现。所以这阶段保持空气湿润很有必要，比如睡前饮水、打开加湿器、睡前用湿布擦地等都是不错的方式。2、抬高枕头。呼吸道感染诱发炎症，会出现咳嗽、流鼻涕等症状。患者在平躺入睡时，鼻涕很可能会倒流入喉咙内，从而对发炎的部位再次造成刺激，导致咳嗽剧烈、频繁的症状出现。所以在夜间保持平躺，适当抬高枕头，也是预防咳嗽的方式之一。最后还是要提醒大家，夜间咳嗽虽然有办法缓解，但最根本的治疗方式还是找到诱发咳嗽的原因，对症治疗。